而避免群聚，台东县政府110学年度第一学期国民中小学校长会议才分区办理，共分为四区。而23号台东区在新生国中来举行，县长饶庆麟是亲自到场主持，为校长教育伙伴来加油鼓励，也提醒学校落实防疫工作以及盘点相关的物资，捍卫校园的健康环境。因应疫情，避免群聚，台东县政府110学年度第一学期国民中小学校长会议采分区办理，共分为四区。而第二场台东区23日在新生国中举行，县长饶庆麟亲自到场主持，为校长教育伙伴加油鼓励，另外也提醒学校落实防疫工作及盘点相关物资，捍卫校园健康环境。开学才是挑战，怎么样跟疫情共处？我觉得校长们，你们面对的状况比县政府还严峻，所以这是校长们的辛苦。所以我要先第一个为各位校长拯救这个世界感谢。那当然接下来就是我们要一起来面对这个变化多端的疫情，那要拜托各位校长。面对全国高中职以下学校即将开学，台东县府已规划开学防疫工作，为全县约98%的高中职以下教职员工施打疫苗，协助各校进行清洁消毒，并向家长及师生宣导防疫规定。县长饶庆麟也表达对校长们在教育工作的努力，希望持续推动防疫工作，给师生安全安心的校园环境。另外，县府也将持续为孩子们推动创业教育计划，让台东学子提早探索职涯兴趣，培养以及职场。记者杨杰，台东市报道。